remember me. Though I have to say goodbye, remember me. Don't let it make you cry. For even if I'm far away, I hold you in my heart. I sing a secret song to you each night we are apart. Remember me. Though I have to travel. 好像下雨了，对，怎么办？现在是几点？4:45。4:45，我和小文迪士尼世界商店走一波，起码买点东西吧，见面来过。好，跟他两个人。啊！雪宝好可爱。便宜。多少钱？145。买起。天哪！哎。我觉得这个好一点，应该是贵一些。199。这个是他小时候。哦，这是那个城堡。我拿上飞机好难啊！哎，它下面是可以通电的，是吗？对，它下面很重，下面绝对是个机器，像这种哇，可以发电。我当时看见 MV， 我真的是好看哭了。打开我的魔法小宝藏。哇！这是什么？这太好看了！哦。这个为什么不动？好，明白。Let it go, let it go。自己配音。哇，你的魔法棒。他在召唤我。他在召唤我。哇、哦。好认真。笑得我脸疼。很碎，这个动作。这位先生刷抖音笑弯腰。Hello。Hello。怎么了？Hello， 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还好吗？大家好，今天吃个酸梨子，酸到可以怀疑人生的那种哦。有没有老铁吃过？如果有，能不能对着这个酸梨子点两下，再加一个关注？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来，吃一个，再吃一个。Hello， 然后我现在刚到宿舍，今天跟小文很梦幻的一个什么迪士尼地铁十一号，哎，地铁十一号线迪士尼半日游。本来我们想就是去迪士尼的夜场玩一下的，然后结果去了之后开始下雨，然后就取消了去迪士尼的打算。希望可以之后
还有叫上小莲呐、啊，然后小峰，然后冰冰就是秋波汉小秋，加小小字还蛮奇怪的小秋，就是希望之后可以跟小文、小秋、小莲、小峰，还有小宇航，是之后可以希望跟冰冰的大家一起再去一趟迪士尼吧，把这个愿望满足。我觉得我们一起去迪士尼的话，应该还蛮好玩的。对，就是快乐星球极具迪士尼乐园，快乐起来。对，到时候应该会蛮嗨的吧？哇、哦，我已经幻想那个画面了，希望那天可以早点到来。然后晚安，拜拜。